那刚才落子的这位，现在又是何身份呢？我的事已与你无关。我输了。当心，再走错一步，你就满盘皆输了。那子瑜公子可听过置之死地而后生啊？白子又活了，这不真是精妙啊。你只知道开疆拓土，殊不知腹地有缺，与我一样都没有退路可言。如此，便又绝境逢生。好奇，观其不语，两个人打一个，可不是君子所为。这本就是茶肆设下的孤局，谁争彩头都可以。我与绵堂从来都是共持一子，养山如石，如今亦然。你姑且能解一合，可解不了此谱前缘就已经定下的奇事，注定步步成险，断无生路。前缘，你输了，到此为止吧。荆州一别，子瑜公子的棋风都变了。境遇不同，身份变了，棋风自然不同。那刚才落子的这位，现在又是何身份呢？我的事已与你无关。我输了。